小孩发出求救讯号，妈妈察觉了吗？闷闷不乐，吃饭也吃得非常的少，学校好可怕，老师都会打打。怎么打我小孩？然后导师竟然骂他说：“哎，你怎么可以像你妈一样不要脸？”打因为这个事情，我还去找过校长，他比较能够去表达的孩子，大家都不喜欢我，我希望全世界都消失。你看起来最不可爱的孩子，往往就是最需要陪伴跟爱的时候。今天晚间9点，妈妈好神，东森超市33频道。